辣新闻152辣新闻，欢迎你收看今天5月23号的辣新闻，我是节目主持人周玉蔻。在疫情呢逐渐呢，从高原开始，用丘陵式的方式呢，要做这一波 Omicron 呢与病毒共存，以及我们的台湾呢生活正常化、经济呢能够往前走去的目标当中，我们也看到这个确诊者当中增加了非常多知名的人物，而第一时间柯文哲市长他说他快筛阳，然后要去仁爱医院 PCR 采检，很多人都在想。当时呢，曾经公开的呼吁中央疫情指挥中心，快筛阳的确诊患者就应该给药否则的话会死非常多的人，而且 PCR 确诊之后，如果不给药的话更危险。就在这个情况之下，大家都张大了眼睛看柯文哲 PCR 确诊CT 值呢还是病毒蛮高的状况之下，你有没有自己去吃那个叫做Paxlovid，好像是这个字眼嘛，对不对？结果他们的市府发言人陈志涵回应我们的是说，市长是个医生，他自己会判断。真实的状况是他只吃了普拿疼，连他作为一个医生自己讲过的话都打脸不敢实践。虽然我们对确诊的患者仍然是希望能够健康这个痊愈的，可是柯文哲市长的行为跟他的语言不一致，又在这个赤裸裸的现象当中呢，展现在全国民众的眼前呢。更别讲呢，松山机场是中央指挥地之所在。当蔡英文总统下令要增加大型的PCR 采检所在地的时候呢，松山机场的出现却被柯文哲在周末的时候大骂痛骂成为是瞎指挥。瞎指挥什么呀？人家在那个地方要设立一条龙的采检，然后呢确诊之后给药领药的，减少台北市的医院的医疗量能的负担，帮你台北市呢对于疫情呢舒缓压力的同时，结果呢被柯文哲呢是不领情也就罢了，过了24小时呢，副市长黄珊珊呢居然到现场要去勘察，你不是说瞎指挥吗？干嘛又跑去跟王必胜这位指挥中心所派下来的这个执行长在那里做你黄珊珊所要求的防疫表演秀呢？在这个整个的过程当中，最近10天呢急转直下，那就是双北的柯文哲跟侯友宜一团混乱，民间呢怨言满天之后呢，中央开始介入，而中央介入之后呢，慢慢的把双北呢在防疫上面呢是混乱，而且呢叫不动地方的医院，SOP 呢乱成一团，医院的急诊室跟PCR 的采检的诊所呢没有办法做这个能量的分配的这些缺点全部改善之后呢，才发现原来是双北的领导人。不管他们是故意捣乱也好，或者是无能也好，总而言之，他们造成了双北市民非常大的苦难。就在这个时候呢，台北市的那个年轻的发言人叫做陈志涵的，他居然可以指着总统的鼻子说是总统暗港讯息，让台北市跟这个新北的双北呢，在防疫上面没有办法得到一些及时的资讯，这是什么话呀？中央疫情指挥中心不是跟全国的所有的指挥当局各地方政府天天都有不同层次的会议吗？暗港了什么？还用了一句叫草菅人命的话。幸好蔡英文总统觉得童言无忌，甚至于认为像陈志涵这种发言根本就是不值一顾啦。可是我们要从伦理、从真相来跟各位来剖析。当然，最严重的是，
国民党现在的选情呢，已经进入了是无可救药的一个非常重要的病入膏肓的状态。今天我们看到了史无前例，一个党的主席、党的秘书长，还有被提名的那个桃园市长的张善政，居然陆续出来道歉。这像什么政党呀？怪不得俞北辰将军今天呢，他说这个朱立伦已经是这个国民党内的党内最讨厌的人物，成为共识。将来在桃园市的国民党的选举，不仅市长选举呢是毫无希望，连市议员的选举都会因为母鸡而害死小鸡，这个会变成民进党的希望吗？那么在高雄，黄少廷国民党的市议员今天也呼吁朱立伦不要在高雄重演空降张善政而闹的地方呢是一片反弹，没有办法平复的状况也。中国国民党现在是进入安宁病房的状态的同时，那个中国国民党的前主席马英九，前总统，中华民国的领导人，居然呢在 WHA 呢今年度仍然是受制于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中共，不邀请我们去参加。他还夸其词的说，为什么我的任内就可以受邀请？马英九，你的任内是因为你放弃中华民国台湾的主权，是因为你屈膝，是因为你出卖台湾啊？这么简单的讯息，还需要全民帮你吐口水吗？我们今天也要好好的来讨论，在这样的冲击之下，2022年底的选举会是一个什么样的政治版图的变化？为各位介绍今天我们请到的来宾，第一位就是民进党台东选出来的立法委员是刘兆豪。寇姐好，大家好，欢迎你。继续为各位介绍的是民进党的台北市议员简舒培。寇姐好，大家好。好，谢谢。好，高雄呢是防疫的模范生，我们今天呢也要好好的来讨论，同时要播放一段蔡昌学医师，他也是高雄的防疫的专家小组陈其迈市长他所请教的对象啊，他做了一番非常专业的分析之外，我们也要请市议员高敏玲告诉我们，高雄人为什么那么幸福？敏玲，寇姐好，大家好。好，继续为各位介绍，今天请到的政治评论家温朗东。寇姐好，大家好。好，民进党的台中市议员周永红。寇姐好，大家好。好，谢谢。最后，我们今天的国民党请到的代表是桃园市议员黄进平。寇姐好，大家平安。好，我们来看柯文哲呢确诊这个的消息呢。公布之后呢，他先说他是 PCR 的采检的 CT 值是16嘛，很多人呢记忆犹新。过去他不是说呢，为了要救人命PCR 的确诊之后立刻投药，立刻给药，否则的话会死很多人。因此，今天大家都睁大了眼睛看着柯文哲，到底你有没有赶快自己去吃那个抗病毒的那个药，叫做 Paxlovid。结果发现他没有耶，他是吃普拿疼。而台北市政府发言人的理由是说呢，我们的市长呢，是医生会自行评估是否需要药物。那你当时随便乱扯什么？我们来看柯文哲确诊，然后他在快筛阳性以及 PCR 采检的这个过程当中呢，他做了哪些事？他在视讯里面又是怎么说的？北市府发言人陈志涵把炮口对准总统蔡英文，他不满4月在总统官邸召开的防疫会议，找了桃园和高雄等绿营首长，唯独双北没有，社会也没告知疫情会大规模爆发，批评蔡总统若真的视民如子，不会把防疫资讯暗扛，草菅人命。总统在总统官邸里面召集了绿营县市首长来讨论一些防疫的重要项目，事后却对双北来暗砍这些讯息。另外，每一次重大的决策都只有在民进党的中常会上宣布，台北市并不期待中央关爱的眼神或者是特殊的待遇，资讯只要公开透明一致就可以了。柯市长预估的准确很多了，或者要常常在预估这疫情其实各有数学模型了，区管都是在领导或者跟地方卫生局在合作的，所以这资料在上基本上是公开的。那如果台北市政府觉得相关的资料来，他需要什么样的资料就询问来，
我们都会一一的来提供。请教郎东，柯文哲自己说的啊，那个言犹在耳，记忆清新。当时呢，这个他还跟疫情指挥中心杠来杠去的，对不对？那结果自己确诊之后就不吃这个 Paxlovid， 为什么？据说吃这个，它是要按照你的这个身体健康状况，还有你目前的这个服药的这个情形，然后才能够这个服用嘛。那自己当了这个自己确诊之后就不敢马上吃，那叫别人马上吃，什么意思啊？今天不就是自打脸吗？露出洋相。对，因为柯文哲是行家啦，他当然知道说这个 Paxlovid 是有副作用的嘛，吃下去对于他的血压还有很多后遗症啊都会有影响，所以呢他自己当然是不吃。可是呢，我们要回顾到这个事实是什么呢？在5月12号的时候，那时候《自由时报》那时候新闻也都有讲，柯文哲在5月12号的时候哦，他一直去那边讲说哇，快筛阳就要给药，那这个给药是给什么药？不是普拿疼，为什么？因为他说这个药物是1人份要2万多块，他指的就是 Paxlovid。换言之呢，柯文哲那时候就是用一种暧昧的政治语言，好像呢让民众觉得很害怕，说哇，我是不是应该快筛阳之后，政府就要马上把 Paxlovid 拿给我？政府不给的话，是不是政府就很小气啊？干嘛的？事实上呢，柯文哲自己也就只有吃普拿疼而已嘛，他也没有那药。那这点呢，陈志涵就说哦，因为柯文哲自己是医生啊，所以他自己诊断之后呢，发现他不需要吃。那不是医生的人就要由医生诊断呐，对，那所以最后还是要回到医生诊断的去做。那这件事情本来指挥中心都已经规划好了，那也就不用去担心这个事情。柯文哲他摆明也就在制造恐慌啦。那其实柯文哲呢更可恶的事情是说，现在是中央帮你去设筛检站，解决他排队的问题，解决民怨。结果他态度是什么？他说：“战术布置错误啊，不要瞎指挥，为了设而设，造成地方的困扰。”有王必胜跟中央大家一起下去帮你去解决问题。结果柯文哲的态度竟然是说什么造成地方的困扰，这个真的是一个无耻到极点啊！我就做了很多这个视察，包含的是说呢。自由广场这个呢是由台北荣总去协助设立的嘛。我5月19号的时候，因为我顺便去了国土嘛，所以我下午的时候对面就是自由广场看了一下，大家也看到说这个车很少啦。大概5到10分钟之内，这个车来数就马上就解决。包括是说呢，新北的这个情况也是一样啊。我们之前也都看到说，从5月16号的时候的话呢，在布地台北医院那边全部都是人，都排满了人。到了5月17号的时候，人都不见，大家黑黑的，这个不是人，是停好的机车，人潮都消失。这件事情其实对于柯文哲、对于侯友宜来讲的话，是一个很明确的事，因为民众在这些大家吵来吵去的时候，他也听不懂，说大家讲的到底是什么，是非其实不好辨认。可是很好辨认的一点是什么？原本要排队的，中央下去再一射下去之后，排队就消失了。这件事是显而易见。那不然，那你这侯友宜整天去什么5月7号还去什么海龟那边放回大海啊，干嘛的啊？海龟要把它推回去，做一些奇奇怪怪的作秀，你没办法掩盖一个事实，就是在双北原本民众觉得筛检站不够，他呢这个就是非常的担心了之后去排队，结果中央就设这个筛检站之后的话，问题就解决了。那这件事情呢，在北荣原本就跟王必胜啊，还有个指挥中心合作有很多啦。从去年开始的话呢，什么苗栗电子厂啦，台北的是果代市场啊，也是王必胜去协调北荣去帮忙处理的。柯文哲自己就觉得啊颜面无光啊，所以说呢就没办法呢，就开始在逃避这事情。然后还有呢，这样在看板上看到说预约系统取消这其实也是简舒培议员接受民众陈情的这个时候讲出来的嘛。这件事情我是觉得这个上礼拜最好笑的事情就是这样，柯文哲呢先去说市民的爽约率太高了，为什么你的预约的 PCR 你不去呢？结果后来民众才说他不是不去。他那是当天是前一天就知道有事要取消，结果他的电子系统没有办法有取消钮，没有办法按取消，所以他被迫的没有办法去。这么荒谬的一个事情，那柯文哲这态度还很嘴硬哦，还说你约了你就不要取消，你就给我去。这个就是一个很离谱、非常傲慢的样的一个首长。更有台北市的公务员啊，直接跑来跟我讲说，他身边的人就每天一直咳嗽，然后周围的人全部确诊。然后他身边一直咳嗽，那个呢不请假，然后他也不能居家隔离，也不能在家上班，然后呢就要一直忍受等待，在那个市政府里面工作，就像在养蛊一样。他就一直去跟着主管反映说啊，是不是可以请同事呢去快筛一下？那个同事还笑嘻嘻的，比如说我是不是要快筛了？就一边继续在那边咳嗽，一边在那边打喷嚏。